Dunhuang Mogao Caves. Nanbei, 长约 1.7 公里的断崖上, 布满了无数的石窟。 其中, 北区的一段, 现在是禁止入内的区域。 简陋质朴的洞窟, 长期被风雨侵蚀, 暴露在外面。 这些洞窟曾经是僧侣们在莫高窟修禅、冥想和生活的场所，至今还保留着古代修行僧人的遗骨。莫高窟北区的最北端。 天井描绘的是将藏传佛教的最高境界图像化了的曼陀罗，这是一种吸收了西藏本土宗教而形成的具有神秘色彩的佛教教派。比卢舍那佛端坐于窟顶中央。 另外四尊佛围绕着比卢舍那佛，另外四尊佛围绕着比卢舍那佛的东边是东方妙喜世界，中央是阿仲佛。阿仲佛被染成醒目的蓝色，蓝色在密教中代表消灭佛的敌人。 所以，全身蓝色的阿仲佛象征着消灭一切烦恼。阿仲佛的周围还会有众多菩萨和神灵。坐在最前方的是四大天王之一，持国天王。 通常，天王都是身披盔甲的，但在这里却被描绘成了菩萨的形象，线条豪放，可能出自西藏的优秀画工之手。
这些画像与此前中原传来的佛教不同，都是藏传佛教的佛像。这里保存的是连西藏都已失传了的早期密教的样式。四面墙壁上会有密教的守护神和守护佛陀的护法神。这是男女双身修像。合为一体的男女双修像可以产生各种神。四周被各种姿态的神所包围，其中有鸟头和兽头的女神，她们原本是印度本土的神，后来被佛教吸收后成为护法神。第465窟展示的是各种佛和神的世界。只有成为密教弟子后才能看到这些画面。公元13世纪，敦煌进入了蒙元统治的时期，第465窟就是这一时期开凿的。这是开凿这个洞窟时留下的供养人石碑，观音菩萨真言是用汉文、梵文、藏文和西夏文等六种文字书写的。真言下方刻有供养人的名字，各种民族的名字在这里都有。虽然统治者在不断更替，即使到了信奉西藏密教的元代，敦煌人民也没有停止开凿洞窟和放弃自己的信仰。但最终，莫高窟还是迎来了它的没落。公元1516年，在明朝时期，西方的伊斯兰教势力东渐，迫使明朝的国境线退移至敦煌以东。经历千年不断营造的莫高窟，这时开始落下了帷幕，佛像也开始长眠于沙漠之中。